我爷爷在退出职业演出生涯后，就开始从事布袋戏推广与宣传的工作，然后就是想找一个固定的地方来展示这些布袋戏偶，然后也做一些布袋戏推广的工作，所以我们在民国1985年底成立了这个馆。然后我们除了展览以外，也陆续开办了一些研习班、一些布袋戏教学，或是布袋戏的表演。我们希望能在不违背传统戏曲美学之下，来为布袋戏开创出新的道路。来做